2021年9月24日大角星人理事会，获取你们星际种子起源的能量。传导丹尼尔·斯克兰顿，译者扬声传导。大家好，我们是大角星人理事会，很高兴与你们联系。我们一直在调查为人类打开的不同门户，以了解你们对他们的适当利用程度。我们在这里谈论的是我们创造和打开的门户，以及其他寻求服务你们并协助你们意识转变的高频存有打开的门户。当我们和其他像我们一样的人谈论你们身上的能量时，我们指的不仅是来自太阳和银河系其他部分的能量，我们指的是作为能量进入的重要门户。现在我们注意到从这些门户访问能量并真正感受到它的人数正在增加，越来越多的人意识到这些门户存在，并且普通人可以访问的事实。你们不需要特殊学历或任何特殊培训就可以坐下来从这些门户获取能量，因此由于我们注意到的结果，我们一直在做的是我们从整个银河系中获取这些能量，并将它们合并在一起。这样无论你们此刻正在访问哪个门户，你们将接收来自卯宿星系统、猎户座系统、天琴座系统、仙后座系统、我们的系统、仙女座系统等等的能量。我们想让你们知道，通过敞开自己接受接收，你们正在获得作为更高自我认识自己所需的激活。我们给你们开的一些处方是艰苦的工作。当我们谈论感受强烈的情绪和激活更高频率的震动时，我们知道我们对你们提出了很多要求，但是有了这些门户，这些工作真的为你们完成了。你们需要做的就是做主，敞开心扉接收正在进入的更高频率的能量。然后当你们得到这些激活时，你们会感觉更加完整和完整，因为来自上述恒星系统的你们的各个方面可以被整合。你们可以知道自己不仅仅是来自一个恒星系统，你们可以放弃你们只是其中之一的想法，因为你们在旅途中去过整个银河系的所有不同的恒星系统。在来到地球扬升和觉醒之前，那是你们意图的一部分。现在你们正在通过你们对自己所做的奇妙工作帮助统一银河系。我们很高兴为你们提供这个好消息，并让你们知道更多消息即将到来。如果你们愿意，你们可以接受它。如果你们敞开心扉接受它，不需要其他技巧。你们都已经做了很多工作，你们已经准备好接受更多。我们以及其他像我们一样的人都渴望尽我们所能提醒你们，作为光与爱的银河存有，你们到底是谁。我们是大角星人理事会，很高兴与大家沟通。2021年9月24日天堂来信，把你们的想法告诉我，译者扬声传导。上帝说，如果你们只是和我一起度过一天会怎么样呢？如果与我交换想法的花絮不是重要的，而是普通的，我会抓住你们的每一个字。如果我们出去玩会怎么样呢？如果我们沉默地坐在一起会怎么样呢？我们必须说话吗？我们可以在交谈的同时保持沉默吗？我们可以在任何意义上都在一起。让我们成为我们自己，我们自己的一体。让我们像连接我们的手臂一样连接我们的思想。让我们一起走过聚集的天空。我们看住彼此的眼睛，就像我们爱的镜子。我们在那里看到永恒，我们之所是爱的无限。我们是朋友，我们是终生的朋友，而终身是超越生命的。我们也是，我们是同一盏灯，因为只有一盏灯。只有你们才会戴上面具，我不会。
只有你们用你们的面具欺骗自己，你们对自己说虚，你们很害怕，你们相信你们的服装和别人的服装，你们向这些服装致敬，你们喜欢闪光，你们放弃了真正的黄金，因为你们看不到它。你们很忙，你们正在预先看到，作为整个宝藏的你们认为你们在别处看到了它，所以你们匆忙地去寻找它并远离真实。你们为此责怪我，你们这些无辜的人宣称你们没有责任，你们误解了责任这个词，你们认为这是一个责备的很好的机会。如果你们对你们的生活圈子没有责任，那你们还有什么机会呢？即使在你们最聪明或最狡猾的时候，你们也是无辜的。走这么多圈然后找到自己，你们不知道在哪里。无论你们在生命中的哪个阶段，无论这一刻对你们来说是什么，你们都可以和我一起坐一会儿，只需要想到我，我是有辨识度的，我是可实现的。你们没有命令我的沉默，你们沉入其中，可以这么说，你们敲宫殿的门，我就会把你们拉进去，我随时为你们准备住，我一直在等你们。欢迎的红地毯已经铺好了，微风会把你们吹向我，生命的每一次冲击都将你们引向我，只转向我一点点。我不要求大家注意，我不要求所有，我只要一些，我请求你们的一些想法转向我，不是在忧虑中，而是在接受中。我的门永远向你们敞开，现在就向我敞开一点。假装我是一只可以在你们窗前飞翔的鸟，把你们的窗户打开一点点，我的一切都会过去。尽管我比生命更大，但我适合任何地方。开口就在你们的心里，你们不必给我一个很大的邀请，也不必给我正式的邀请，稍微想到我就行。我会飞向你们，我会下车，你们就会认识我。我不是你们的逃避现实的地方，我是你们进入过去和将来的入口。你们日常的关心只是日常的关心，他们不是衡量你们的标准，也不是你们的限制，没有什么能限制你们，只有你们的想法。但是现在你们把你们的想法提升到我身上，所以我们在一起了。